老是吃葡萄，谁供得起你？我这不是威胁你啊，我是靠近讲道理的吗？老板，阳光玫瑰吗？还有那个水果黄瓜，我们是一盒一盒的，不能一根儿一根儿的卖吗？我供不起啦。谁好人家天天吃葡萄？哪个男孩子像你这么娇气？包完了。男孩子娇气点也没关系，小一点。15块吧。哎呀，等一下，拿着吧，自己拿着吧。哼，不要什么意思？不是你说我老吃葡萄吗？那我不吃行了吧？我没说你。对他有点闹脾气了，吃慢点的，很贵的哇。老板不在。不可能，你再喊一下。下次吧，一会儿吧，晚一点吧。给他吃。有蓝莓葡萄，有橘风葡萄，还有茉莉香。阳光玫瑰吧。12块8。拿着吃啊，心满意足了啊。耶，吃了就。藏哪儿了？也没藏啊。就吃了。掉了吗？掉后边了吗？这也没有，真吃了。你吃慢点的，很贵的哇！我这车子都还没启动呢。这么大的雨，我还要去给他买葡萄。别问我为什么这么大雨自己出来买，因为便宜。老板，我这个就是雨衣。阳光玫瑰是吧？对。啊，那火龙果10块钱5个。小浣熊能吃吗？火龙果。水果都可以吃。啊，要的。拍个照好吧？这雨衣真的漂亮，非常的 nice。我顺口了。多少钱？43块钱一个。我的手机呢？没带手机。啊？骑车为什么不可以抱抱？那我抱妈妈。好吧。姐姐加油！骑摩托都养这个？也没有吧。别的9个，加9块，95加20吧，加10，要留点钱给他买葡萄。在里面扫就可以了啊。啊，9号奖啊，9号奖20，95。是的，9号奖了。前所未闻，见所未见，要主人哄你的。来吧，开饭啦！妈妈，我不想吃白菜，白菜不好吃。你本来你的主食就是白菜的。你出来，我们石头剪刀布。啊？什么是石头剪刀布？如果你赢了，那我不干。哎，我不懂。你赢了就给你买梨。梨也不想吃。旺旺雪饼。嘿嘿。石头剪刀布。哎，我赢了。啊！我赢了。算了，我给你吃块旺旺雪饼，好吧？算是，哎，好吧，开心啊，还生气不？勉强原谅你了。Hello， 美女，要帮忙吗？不用，我就是大架打不上去。大架打不上去？行，我来帮你。先把这个扶起来，然后你踩住这个。会了是吧？行。哎呦，好了，那就你加油啊！注意安全，拜拜，不用谢。不可以 ，OK， 不可以，进去，等一下又要被骂的，知道吗？谁敢骂我？有什么好看的？你告诉我。妈妈，我就是想看一下。哎，你别管。我生气了，我要。那风景有什么好看的？你就不能安安稳稳在里面待一会儿吗？啊，还想不想吃葡萄了？啊，帅哥，你这车好帅啊！是长城炮吗？呵。什么服了？我可以上去体验一下吗？这车老板。他可以跟我一起体验。啊？那前面靠边停就。好，要的。长得高就是不一样，这上面的空气都要新鲜一点，好像。男孩子不可以戴绿帽子，宝宝还要吃，你都吃多饱了，你还要吃？你一天吃不少的饱的你。哎，哥哥姐姐们不能舔，哥哥姐姐们不能舔。大的要吃葡萄，小的要喝奶。我现在不仅要买葡萄，我还得给你买奶，奶比葡萄贵，知道吗？我们是戴了帽子的啊，帽子是戴好的。不，男孩子不可以戴绿帽子，宝宝，我们换一个。我们戴一个招财帽，仔仔。好啦，戴好啦。
真可爱，我宝，宝宝真可爱。咋这人不走啊？这右转的停在这里干嘛呢？哎，这个过来了。帅哥，现在是红灯，你等下绿灯的时候，我先往前走了，然后你再右拐，行不？啊？因为我现在往前走了，我就闯红灯了。行，好，谢谢啊。好，谢谢。还挺可爱的，这小女生。好小艺人啊。嗯。小浣熊能不能养？怎么养？咬不咬人？3个问题。第一，小浣熊可以养，但是要从小去养。它在喝奶奶的时候就要开始养，这样的话它就是从小就会比较亲民。第二就是怎么养？小浣熊它是一个杂食动物，比较好养活。最重要的一点，小浣熊咬不咬人？我可以肯定的跟你说，它咬人。要不为什么要让你们从小开始养呢？因为它跟你不亲近的话，它生气的时候咬你，它开心的时候它还是咬你。所以说你要养小浣熊的话，你就要具备足够的耐心。Hello， 有梨吗？梨，要几个？1个吧，给你的土拨鼠吃。多少钱？2块4，可不可以2一声吗？我生气的时候它就嗷啊！千万不要掉了，自己拿我很贵的，知道吗？哎呀，我都跟你说了不要掉了，捡起来吃。来，不要，我不要了，那个脏了，你自己掉的，你脏都脏了。不脏，没到3秒就是干净的。那好吧，谢谢妈妈。帅哥，你脚撑，等一下弯的时候会刮到，会摔跤的。忘血饼在哪里？谢谢啊，有这个，要这个，要这个好吧，拿2包吧，这好贵，多少？2块1毛9。对不起。到底有没有驾驶证？老实说，这是你的驾驶证？不是我，你先看行驶证吧，我有别的，我这个是我自己在玩的时候。这行驶证？我太难了。你还真的会玩呢，搞了一套。你到底有没有驾驶证？老实说。有，我觉得那个。踩到我脚了。对不起，我电子的。这个是对的。行驶证有照片。前面就是禁摩区了啊。我不去禁摩区。好，注意安全啊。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踩到你的。我有2件事情想要问一下大家，又到了1年1度出门打工的日子了，我现在还拿不定主意，我想让大家帮我就是思考一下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我现在立马背井离乡出去打工。第二个呢，就是留在家里面陪爸爸妈妈，继续给大家做饭，然后在家里创业。但是我现在很拿不定主意，我不会让你们白拿主意的。为了表示感谢，我可以给你们表演个节目。你们看这口锅是不是啥也没有？看好了啊！南山南去忧伤，一去忧伤定南方，燕腰难找。导演，你怎么回事？我怎么 IP 在北京呢？我寻思我号被盗了呢，但是我也没给过别人密码呀，我也没授权过什么东西呀，怎么我就上北京去了？你给我解释清楚！我告诉你，这样，当然，我也不是说责怪你，也不是说质问你，主要是我想着是不是因为你知道我没有去过北京，想让我去北京见见世面，但是你得等我存点。然后我才能去呀，你也不能把我的 IP 弄过去，你把我 IP 弄过去，我人也没去呀，我赶紧给我弄回来啊！麻烦你了。今天我要证明我自己，这边辟个谣，我不是未成年，我穿的更不是什么童装。为了改变在你们心目中对我的印象，所以我决定我要做御姐。别笑，做御姐第一步先变个正。这就御姐了。哎，我头盔呢？闪闪可不能少了，不能迟。因为。人骑走，这个车我送给你。啊，脚撑都打不了，算了，骑不了，算了咯。太爸妈了。骑不了，算了了。算了。下来。下来。
放弃了。哎，在干嘛？这是干嘛了？还要推着走，睡午觉。这么厉害？我操！他骑着路上。爸爸的爸爸叫什么？啥？叫六六。别手机啊，这啊！哎，你看我讲个手机。这里不让睡觉了，这里不让睡觉了，快起来！爸爸，回来吃饭啦！贵州的朋友们，第一次做肉锅，如果做的不好的话，你们来打我呀！土豆。火锅的灵魂就在于这个调料：咖喱头、蒜咖喱头、12根搅和，当，开整，起锅烧油，咖喱头，油的问题。现在变成了爸妈的战场了，不是我的战场了。你们去打我爸妈吧，别打我。回家吃饭啦！哪里搞个这么大鱼啊？我在那捡的，那是捡的，那是我养的。那不是就可以吃的理直气壮啦？准备好了没？开始搓背了哟！我是你爸，你是上面的咖喱头、大葱咖喱头、生姜咖喱头、咖喱头，做个 SPA， 咖喱头。上面的话便有起锅烧油，交给咖喱头，敷面膜喽。要懂得保养，水开上鱼，焖上，抬盖，交给。吃饭啦！请问你是刘女士吗？哦，是。哎，知道你是那个未成年，我刷到过你。我不是我不是未成年，我证件是我成年了，我证件是齐全的。别紧张，我只是来帮那个外卖小哥送外卖的，他在前面因为没有戴头盔，被我们现场抓住在学习呢。这是您的外卖，给您啊。谢谢。骑车一定要戴好头盔哦，安全骑行。是，一定遵守交通规则。我属于你的注定，不属于我的命运。总是不自信的我，终于也开始释怀了。曾经我无论走到哪里，都想要戴着口罩或者头盔，就算和朋友们合影没戴口罩，也会不自觉地用手把脸挡住，哪怕是风景照，也会想尽办法遮住自己。我长得不好看，牙齿不好看，嘴巴也不好看，双下巴还重，还是眯眯眼，妆也不会化，个子也矮矮的，那又怎么样呢？这就是我啊！我的活泼和搞怪也带给了许多人快乐。我还有我的朋友们，他们会不断地鼓励我，使我勇敢、自信和快乐。所以我慢慢开始尝试接受自己，去拥有属于我自己的自信。我知道会有人不喜欢我，但同时也会有人喜欢我的，对吧？最重要的是，我开始认真地喜欢自己了。今天跟爸爸一起去赶场，我把他摩托车的喇叭偷换成了这个。大小姐驾到，快闪开！我看他一会儿怎么作死。走了，爸爸，出发了。大小姐驾到，快！大小姐驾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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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小姐驾到。怎么不走了？东张西望干啥？大小姐驾到，快闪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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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哈哈！今天又不做饭呢。今天给大家说一下为
什么我骑车用 Insta360X3？我们不管在普通骑行或者在摩旅，一路上经常都会突然发生一些很有趣的事情。传统的运动相机基本上都是固定在头盔上吧，这里只能拍摄一个固定的视角，而X3全景相机就可以拍到360度的画面，根本不用担心拍不到有趣的内容。像我之前不是去新疆摩旅吗？然后就是路边丢了一个小孩，我就是用X3记录下来的。它后期还能进入 APP 随意调节角度和画面大小，画质也还不错，也不用担心它的续航问题，因为它可以边冲边拍。明白了吗？出来骑车啊，包死你！哼！爸爸吃饭了。干嘛？你吃饭了还敲锅？我真的一巴掌想把你打到墙上，抠都抠不下来。我的鱼苗能吃吗？这个东西。算了，我给你找一份工作，出去。哎，不是，爸爸，我出去。当时说什么工作呀？啊 Hello， 我是那个新来的店长。哦，店长好，我先带你去您的办公区域看一下。好嘞，还有办公区域呢。这是您的工作服。谢谢。我就在外面，有什么你随时叫我。要不你先带我熟悉店里的车吧。好，我们这边，这是我们川崎目前展厅所有在售的一个车型，这是我们的 Z900。这么帅，这能卖多少钱呢？我们 Z900的话，原来是10.790万，降到了8.980万的一个价格。还有 SE 版本从11.790万降到了9.980万的一个价格。哦，对，我知道，我之前看过官方资讯，这个 Z650从7.08万降到了6.48万，A400和妮家400限时折扣，各优惠8000。对的，店长，我们现在川崎的话，2年分24期也是免息的，当然不包括 HR 和大牛哦。那也优惠力度挺大的。我还有一个问题，来川崎上班送不送 HR 啊？这神经病吧你！哎，不是，你别不理我呀！那我是店长的话，这里的车是不是全都是我的了？爸爸，回来吃饭了！我看谁敢应我！我击毙你！别！今天我哥哥带着有可能成为他女朋友的女孩子过来，所以我准备好好的露一手，帮助我哥哥俘获美女的芳心。预备备 ，Go！起锅烧油，咖喱头，搅和，咖喱头，蚝油，咖喱头，搅和，搅和，咖喱头，我搅和，起锅，干杯！大家开心，一起发财！来呀，碰一下呀，爷爷，来哟，快点哟！爸爸1500买了一套江景房，没错，就是这个样子的，只是将被挡住了。然后来玩呀！快点来玩然呀！后我把它给拆了。首先就是把围墙收拾出来，弄这个好解呀，这样好看多了。这个棚子也拆了，拆下来的木头锯成柴火。爸爸和爷爷重新给我搭了一个棚子，以后就在这里做饭了。这个猪圈也被我拆了，这里打算改个可以吃饭喝茶赏景的亭子，还有很多地方需要改。等我改造好了，到时候你们就可以来露营、烧烤、玩摩托艇，想怎么玩就怎么玩。是来玩的啊，不是来做爸爸的啊。要是来做爸爸，别，气你！爸爸，你快看呀！你看我在哪儿？你又去哪里野了？印第安现在有123，2天1晚的畅骑，不会有人还不知道印第安吧？我不知道，我骑车的时候你还在娘胎里。印第安是美式巡航车的鼻祖，拥有123年的历史，还有……停！算你厉害，行了吧？那带你看一下我最喜欢的车型，噔，侦察兵，多么机智的复古呀！这个是去年北美同级别最畅销的车，多么希望有一辆是属于我的。侦察兵的特点就是对女骑友好，腿再短也能骑，只可惜你有腿却没有财政大权，要属于肯定也是属于我的嘞。属于你也行呀，反正你的早晚也是我的。你这个倒反天罡的玩意！我在外面呢，你还骂人？喂，1、2、3，印第安出发！你们到底想干嘛？我戴头盔也要说，不戴头盔也要说。问题是我早就说过，我长得不好看，我说过都
嘛，闲人。你要是喜欢看美女，你就去看颜值博主呀。你看我一个搞笑女干什么嘞？我告诉你们，以后我想戴头盔我就戴头盔，我不想戴头盔我就不戴头盔。今天不做饭也没段子，今天骑摩托。我家的鸡头被撞扁了。或许独自说着两个人之间的回忆，只是每当到这时候，我都会哭泣，为何一直下辈子就不要再骂他了，特别是在马路上，知道不？点火，起锅烧油，高丽头、姜蒜、高丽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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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搅和搅和，来点小啤酒，高丽头，生命之泉，盖上，看看，起锅，开饭喽！2份，1份留给爸妈，这份我自己吃。开饭！快，高铁！姐姐加油！哎，不是，不加油，不是你加油。骑油车骑习惯了，我真服了，好丢人啊！这才是我的加油站。轻轻松松完成熄电。怎么换了个一模一样的相机啊？哪里一模一样啦？我这个是Insta360X4，这个是X3，X4现在可以拍摄8K 全景视频。要知道我一直用X3，就是因为全景相机只需要按开机，后期就能随意调整角度或者大小。平时在路上要是遇到什么有趣的瞬间啊，就能及时捕捉。哎呀，直接给你上一个画面对比，这8K 视频就算把画面放大，画质呈现也特别的好。除了画质，现在X4还随机赠送了可拆卸的镜头保护镜，相比X3的年年保护镜好用太多了，而且也不影响拍摄画面。续航也是比X3直接提升了67%，可持续拍摄135分钟。如果这还不够的话，你还可以边充边记录。重点是还能直接连接头盔蓝牙耳机进行收音。平时日常出去骑行呀，或者摩旅呀，简直不要太方便喽！而且新加入了手势控制，骑行的时候相机无论在什么角度，直接伸开手掌就可以直接开拍了，安全骑行更到位了。这么多更新，这也太香了吧！香不香也不是你的，你保持距离。姐姐加油！加不加？加满。加过零。等一下。怎么了？加20吧。来，姐姐。啊，谢谢。好，好乖的啊。来个小浣熊吧。来养个小浣熊，我的妈耶！好的。哪个美女没付款？啊？那就走了吗？对呀。我来，姐姐，拜拜。你们说我没有1.4米？等会，你帮我拿一下，哦，真的没有1.4米的人在这里。你说谁没有1.4米？你才没有1.4米。有没有1.4米？你量一下就知道了。数据键真少，我这个是1.8米的啊。我来，也许你踩一点，你踩吧。哎，你这里踩的算了，反正你也不够。看到没？哎，不要耍赖，别耍赖，这才是没有1.4米的人，知道吗？不是他量了，你也得量啊，这样才公平。你不矮吗？你到哪里去？你过去，有我知道的。来呀！ You gotta live your life。先去有生气，你先说我矮的。哎呀，叔叔真可爱，我的宝宝叔叔真可爱。摸摸脚脚。别说不是不可以抱抱的，不可以抱抱，不可以。别说可以抱抱，很危险的，一会儿交警叔叔给你抓起来，知道吗？不可以抱抱，我跟你说。
呀比，囧囧囧。怎么？哎呀，他怎么冲别人车上去啊？拿了个链条，还干嘛？安全意识挺重的嘛呀？哎，怎么绑汽车轮胎上了？哎，就这么走了？不对，走了。这趟都是我的了啊！哎，你锁到我车了！哎，这都插进来了，我插的呀！逼他，哎，这么短。比心，放过他吧。有把船一样的。哎，天们。360擦拭不仅可以记录日常，还可以拍摄出这种骑行视角，你信不信？今天就由我用全景相机教大家自己拍摄骑行视频。像我日常骑行的视频，都是将相机放在前面跟拍，只需要把大力夹固定在前反光镜或者车把手上，就可以把路上遇到一些有趣的事情记录下来啦。一些挡风玻璃高的，也可以再加一个这样的自拍杆，轻松调节拍摄高度。像这种摄影师没有办法帮你拍到的画面，360就更好用喽，只需要把大力夹和自拍杆架在车屁股后面拉长即可，就有了这种非常有速度感的竞速效果。像这种侧面跟拍也很简单，只需要把自拍杆固定在侧面拉长出去，侧面的骑行姿态就有喽。还可以玩一些小行星视角，因为是360度的全景相机，自然可以将自拍杆隐藏起来，不用摄影师跟拍也可以实现无人机视角。后期剪辑 APP 里面还能随意调节自己想要的角度，创作的空间特别大，一个人也可以轻松拍出骑行短片。你们还有其他的独特视角吗？分享一下呗。来临，希望各位不炸街不扰民，咱们电瓶车也有一样的风和自由。然后祝各位考生数学一算如神，语文妙笔生花，英语学贯东西，金榜题名，前程似锦。爸爸，我回来喽！回来了，来，过来，帮我煮粽子，刚好。我不要煮粽子，我今天要去王权富贵。什么王权富贵啊？一天高7高8的。看好了啊！快！啊，没电了呀！你怎么骑个车子过来了？我要你来帮我，我停了好久了。我来帮你加油打气。加油！你看我，我健力十足。我还给你拐弯。10块钱，我帮你解决烦恼。好啊，10块钱了你。啊，这么爽快！爸爸，你在旁边等着。你在干什么呢？在干什么？我充电。充电的。对啊。正在快充啊！轻轻松松又赚10块，我自己都舍不得穿衣服，我自己都舍不得买衣服穿，我还跟你穿衣服，你还不穿？你看看人家在大街上，谁不穿衣服就出门啊？那不穿衣服能出门的吗？不好看，多漂亮呀！妈妈给你穿，最后一个扣上。哇，好棒！让哥哥姐姐们看，是不是穿上了帅多了？以后我们就不叫熊骑骑，我们叫帅骑骑。吃一个，站起来！仔仔太帅了，开心了啊，心满意足了啊！不听妈妈的话哪能吃亏呀？是不是？姐加油！2.2。今天心情好，今天加码这么多。妈呀，他怎么喝这么多？车子55就会喷出来了。6号枪，6号枪，这是小狗吗？不像啊，小浣熊。这个不咬人吧？
不咬人，好养吗？这种比较好养活，比狗难养活吧？比狗难训。它不听话吧？应该。那看情况来，看它心情。这太能喝了。这个是个什么？这个小浣熊。哎，这个东西咬不咬人？这个样子我就觉得咬人。